我是万万没想到，恐怖游戏在这位博主面前毫无恐怖可言。至于这位博主是谁，我相信评论区有答案。在我的世界中，有个鬼影迷踪的恐怖探险地图，面对各种恐怖的角色模组，当其他玩家还在惊声尖叫的时候，只见这位博主轻描淡写的说，一切的恐惧来源于火力不足。只见一只白色的贞子缓缓向我们走来，看着幽静恐怖的画面，这位博主仅拿出一个对讲机。就在我疑惑博主的行为时，随着博主一声令下，天降神兵我方大部队集结，把白色贞子围得水泄不通，各个手持 AK 对贞子进行俄式教育，吓得小八嘎连夜逃跑，扑进了前方的小屋内。博主觉得不够过瘾，于是还贴心了补发了一枚火箭弹。随后向前就能看到一块广告牌，上面写着千万不要进502房间。什么鬼？难道房间有不可描述的小八嘎吗？总感觉他在勾引玩家的兴趣。博主果断率领大部队冲锋，在叶世宜的帮助下破门群殴。然而就在我以为这已经是火力的极限时，接下来一幕直接把我吓呆了。